哎呀，地里热死了，还是家里舒服。哎呀，妈，你怎么把空调关上了？天没这么热，人都过去了。今儿外边的天儿不得40度啊！这鸡蛋要放外边，一会儿都能烤熟了。哪有你说的这么夸张了？我搁家里啊，我一点没觉得热。你刚回来的事儿，心静自然凉。哎，不行，我得先开空调凉快一会儿。我说了，我不能开了，不能开，我年纪大了，腿疼啊。那你可以上你屋里先待一会儿哎。这是我的家，我说了算，我说不开都不能开。哎，不能守着空调活受罪呀，这么热啊！你要实在是热，你去洗洗澡去。行，洗澡去。哎呦，这秋老虎真热哎！你咋不开空调啊？开。哎，不能开。妈说的，开空调费钱。你要实在是热，洗澡去吧。洗澡去？洗澡不费水费电啊？我从地里回来都已经洗了5回了，你快去，你洗完我还得起来。你可真行嘛！妈，我把空调开了啊，别为省了2个电费，把人热毁了，一夏天的电费都出来了。地里还有点活了，我先把活干完去。静静，你要实在是热，上那个大超市里看这哈，那里边空调免费，它又凉快，人还多。等着鹏鹏晚上回家的时候，咱都在家的时候，再把空调开开。妈，哎，静静，妈说的对，去吧，逛逛去。那行吧，我走了啊。去吧去吧。哼，江还是老的啦，听我逗。你看啥了妈？这静静怎么还没回来呀？哎，他没回来就没回来呗，这么大人了还管啥？哎呀，我回来了。我来。你这大包小包的，这买的啥？这是？这不是超市的换季儿的打折的，给自己买了2件衣服，然后给鹏鹏买了1双鞋。谢谢媳妇儿。还买了1箱酸辣粉，咱今天晚上不做饭了，都喝它。没问题。那的空调真凉快又免费，我明天还往那儿去。去得行，我支持你。我先回屋了哈。儿嘞，不让他上那里蹭免费的空调去了，谁让他买东西了？你看啊，这女的上超市了，她能买东西啊？静静，明天别去了，咱给家里开空调。妈，鹏鹏买的那烧鸡和猪蹄呢？没见。放着了吗？没放。静静，你怀这个孕，你吃啥烧鸡跟猪蹄啊？你吃了光吐，那不浪费呀。这个有青菜呀，这个又好消化，快去吃去，我都饿了。快去吧。静静，俺妈说的对，吃肉光浪费，吃点青菜都行。对，还是俺儿了解我。妈，我饿了，你快给我织点粥吃。
哎呀，妹妹，你这回吃不了了，咱家没肉了，就剩这点菜了。行，儿来我给你拿去。嗯，你不是说没了吗？我想法呀。你干啥了妈？我想办法了。这里边是猪蹄啊？没，我这不想拿钱买呢。我给你买一把，我给你跑腿了。行吧。靠边去！你这败家玩意儿，你买这么贵的荔枝吃啊？啊，你尝尝，可甜了。尝什么尝？你给他买的是吧？妈，这水果是你买的吗？不是啊，不是我都不能说了。花你钱了吗？没有啊，你钱多是吧？你钱都攒我。妈，你别无理取闹了行吗？静静嫁咱家来是给我当媳妇的，也是你的儿媳妇。这水果你不买都罢了，我买了，你想吃你都吃，你不想吃你都别吃，哪有你这样当个婆婆的？我没你这样儿子，更没有这样儿媳妇。妈，你这样说我都不愿意了。我作为你的儿子，你怎么说我都没问题。但是静静她是你的儿媳妇，你不能这样说她。人家都说了，这婆媳之间最重要的是互相尊重。你不尊重静静，就别怪以后等你老了，她不照顾你。你不信问问家人们，我说的对吗？那你问问。家人们，告诉我们，我说的对吗？